今年是桃园的升格年，就在名义上升格为直辖市的同时，也要让环境跟着一起升格。县长吴志扬呢，就在昨天带头种下了树苗，特别选在复兴乡角板山的水源地，种下了2000棵本土的深耕树木，要以实际的行动带领民众为环保尽一份心力，也为后代子孙种下希望。大家一起亲手种下象征幸福的树苗，就在桃园复兴乡的角板山。会选在这里种树，主要因为角板山位在石门水库上游，是重要的水源地。在里面种树，可能人家说啊，那一般人看不到啊，好，可是种在这里才有意义啊。我们那个时候99年种的吧，那时候种都是这样子的，现在都4公尺高了。同时也推动观光产业，小屋来天空步道、角板山赏梅，带动了地方发展，连部落青年都回来了。旅游做起来的话，其实就会可以看得到，就是年轻人会愿意回来的这个愿景。从植树推动观光到精致农业，桃园正在升格，每个地方都在转变。升格大概是体制上的升格，但是我们希望就是说实质内容的升格，包括我们的环境要升格，所以我们的树一定要种得更多。未来在升格后，桃园还将持续的大量种树，为这片土地种下更多希望。记者史维普、李若妍，桃园报道。